这两个视频咱来学习小船渡河模型，它是运动的合成与分解的一个典型例子。河水以一定的速度流动，小船如果没有速度，就会顺着河水往下运动。如果小船有自己的速度，相当于小船同时参与了河水的运动和小船在不流动的静水中的运动。实际运动是两个分运动的合成。通常咱们假设小船在静水中的速度大小不变，水流的流速也不变，这样就把小船渡河问题进行了理想化。常见的小船渡河问题有两种，如何渡河时间最短以及如何渡河距离最短。这个视频咱们先来解决时间最短的问题，即河宽为 D， 水流的速度方向始终恒定，沿河岸方向，而小船在静水中的速度方向却是可调的。把它正交分解，就可以把小船的实际运动分解成沿河岸下行的运动与垂直河岸的运动。根据分运动的独立性，速度的这个分量对于小船渡河时间是没有影响的，水流速度也同样与渡河时间无关。渡河时间只决定于河宽 D 和微垂直，也就是这样。可见这个分量越大，渡河时间越短。因此当船头垂直于河岸航行时，也就是西塔等于90度时，渡河时间最短。最短时间就是 D 除以微船。此时小船的河速度与河岸有一个夹角，它的正切就是这两个速度之比，写出来就是这样。我要提醒你的是，这个夹角并不是船头与河岸的夹角。渡河的时间最短的情况也并不是路程最短。时间最短时，船头虽然垂直河岸，但此时不能到达正对岸，真实位移会沿河速度方向与河岸的夹角也是阿尔法。把位移正交分解，偏离正对岸的距离就等于位移这个分量的大小，也就是 D 除以弹性塔阿尔法，写出来就是这样。另一方面，这个方向上的速度现在就是微水，所以这一段距离就是微水乘上时间 t， 而此时的 t 就是 D 除以微船，代入进来就是这样。这两个速度的比也恰好是弹性塔阿尔法，因此这两个结论其实是一样的。你做题时哪个好用就用哪个。除了直接求最短时间，有的题目会给出过河时间限制，求船头与河岸的夹角的角度范围。比如就按这些数据来算吧，河宽20米，4秒内要过河，因此垂直河岸的速度至少得是5米每秒。这个分量是由船速分解得到的，它就是船速乘 sin 西塔。船速是10，所以 sin 西塔至少是1/2，于是西塔在30度到150度之间，也就是这个角度一直到这个角度都可以。以上就是小船过河模型中的时间最短问题。小船过河时间与水速和小船沿河岸的速度分量都无关，只由船速垂直于河岸的分量所决定。当小船船头垂直河岸时，垂直河岸的速度等于静水中小船速度，过河时间最短，最短时间就是河宽除以船速。此时船的河速度与河岸的夹角，船的河位移与河岸的夹角，它俩相同，这个角的正切就是船速与水速之比。我要再提醒你一次，这个夹角并不是船头与河岸的夹角，你可千万别弄混了。好了，我就说这么多，你快去练几个题吧。